实大家每天吵来吵去，也只是怕你会过得不幸福而已。看到一个网友说，同网都在说结婚不好，可是我不敢说我结婚了比结婚之前过得更好，因为卧室有空调是结婚之后有的，属于我的梳妆台大衣柜也是结婚后才有的，我的相册可以放在家里的任何位置，1年以后的手机也是婚后才有的，买很多快递也不会被说，就算我睡到日上三竿，不做家务，点外卖也不会有人说了，甚至老公还会点一杯喝的给我，而不是在家里点杯蜜雪冰城都会被说。结婚之后，就算他上了1天班很累，我躺在床上1天没有给他做饭，他也会笑嘻嘻的，而不是我在家做了很多家务，承担了各种角色之后，依旧会被说不懂事。我怕你们笑话，嫁给我老公之后，我才有鸡腿吃，以前在家都是吃鸡翅、鸡胸肉，有时候鸡翅都没有。如果要说结婚有什么好处，那就是现在的生活比以前好了不止1万倍。